大家好，近几年我睡觉时都有打呼噜，而且有时声音很大，西西是我先生告诉我的。这几年我常感觉喉咙里有很粘稠的痰，咳不出来，白天是没有感觉的，晚上睡觉时就会感觉它粘住喉咙深层，又没有不适感，只是打呼声就大声一点。自从吸了3A 量子能量氢氧以后，喉咙里的粘稠的痰就慢慢消失了，而且也没打呼了。我先生说万岁，嘻嘻。还有更神奇的是，我家大小儿子都有鼻子敏感，大儿子更严重，每晚睡觉鼻子堵塞，感觉都呼吸不到，发出窸窸窣窣的声音，真的很大声，甚至楼下都听到。我父母还担心他万一有天呼吸不到。有时每晚睡觉，我家公家婆准备伤风膏，大儿子一发出声音就帮他涂上伤风膏在鼻子、喉部、胸口。大儿子也有喝3A 负清水，但喝水不认真喝，制作负清水放了很久才喝水，咋能喝到充分的氢气水呢？福音来了，自从他吸氢了1个星期，第一天就一觉睡到天亮，已经没有窒息感的声音发出来，而且小儿子吸氢后鼻敏感也痊愈了。我的选择3A 量子能量氢氧仪是对的，太感谢张博士了，才吸氢1个星期就有如此疗效显著，太高兴了。